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晚上恐怖怪谈。今天晚上的恐怖怪谈，我要介绍世界上哪一个人的恐怖经历发生在世界上哪一个角落呢？在介绍今天怪谈之前呢，先祝大家2025年新年快乐！跨年了，没有错。你们有去哪里跨年呢？小弟去了101，我必须说人好多，但还好。是因为有人的办公室他可以看烟火，所以我看到烟火。那也有跟一个导演在聊天，聊对于台湾那个恐怖电影啊、鬼故事的一些未来方向啊，觉得收益还蛮大的啦，也还蛮有意思的啦。但希望2025年台湾也会有一些不错的恐怖片可以让大家看得到。好 ，OK， 今天我要介绍世界上哪一个人的经历呢？我必须说哈，这一个人应该是被人给害死了吧？那被人给害死，为什么会这样讲呢？因为我觉得他本来是没有事情的，但因为他的朋友陷害他，让他这一生都会害怕一个地方，那就是水。有水的地方，他都一定会害怕。其实就像我一样，我小时候其实我会游泳，但是我不会想要去海边游泳。为什么？就小时候我有看过人家在海边溺毙嘛，所以那个印象到现在还无法忘怀。但是在河边我其实就还好，可是今天这个人，因为他可能碰到事情太过恐怖、太过可怕，导致只要可以游泳的地方，他都没有办法下去。至于是什么样的经历呢？接下来我就来介绍给大家了。我曾是游泳队的一员，但如今我连幼儿用的潜水池都不敢靠近，因为我对水已经产生了恐惧。这份恐惧的根源是几年前冬天的一个经历。今天我就将这件事分享出来。那是数年前的一个冬夜，朋友 S 在晚上10点多打电话叫我去他家。隔天是休假日，也没有什么安排，我便答应了他的邀请。S 一向是个麻烦制造者，因为劣迹斑斑的感情问题，他总是把自己和身边的人卷入各种纠纷当中，再加上他的自我中心性格，朋友并不多。我原本就做好心理准备了，这次多半又是要被他折腾一番。到了 S 家，一进门他就把一套衣服丢给我，说要带我去夜钓，因为我穿的比较单薄。他说如果穿这样出去会很冷哦，还可能弄脏衣服，坚持要借我一整套他的衣服。难得他这次表现出了一点体贴，我和 S 的体型差不多，他的衣服穿在我身上刚好合适，连帽子也一起戴上后，镜子里的我看起来像极了他，让我有种说不出的怪异感。我们的目的地是一处距离开车30分钟的沼泽。我对钓鱼不太了解，也不知道那里可以钓到什么鱼。S 教我怎么样上饵，怎么样放线，我就照着做，然后呆呆着看着浮标随着月光映照的水面轻轻晃动。钓鱼对我来说只是偶尔被邀请才会参与的活动，而夜里的钓鱼更是无聊，周围黑漆漆的，连对话都很少，真是无所事事。我心想 S 一定是太无聊了，才会这么晚还叫上我来钓鱼。然后想到什么，我问他，对了，你女朋友呢？照理来说隔天是休假，你应该会陪女朋友吧，毕竟你之前才炫耀过，说现在的女朋友特别的黏他。S 沉默了一会，然后一改往日吊儿郎当的神情，用一种认真的语气问我，你相信有鬼吗？这个问题答非所问，倒也不是第一次从 S 口中听到奇怪的话了。坦白说，我不相信鬼怪这种东西，于是如实回答了。S 听了笑了笑说，所以我才找你来啊。接着他开始讲述了一个我非常不喜欢的故事。他说那个女的轻生了。 S 开口说道，他说有一次带女朋友去看海，两人发生了争执，女朋友情绪失控的大喊大叫， S 被激怒后一气之下丢下她
独自开车回家。刚到家没多久，警察就打电话来说他的女朋友留下了遗书，上面写着 S 的联络方式，然后从海边跳海了。当时有钓客目击到这一幕，立刻报警。S 说他死了，女朋友的遗体在1周前被打捞上来，在水里泡了大约10天。从那之后，他开始看到一些奇怪的东西。洗澡的时候，只要放满浴缸的水，就会看到他的脸浮现在水里。看着河流时，他在远处盯着我。甚至有一次，我居然从味噌汤里看到他的影子。总之，只要有水的地方，他就会出现。我听完哈哈大笑，心想 S 这个人虽然自私，但看来也有罪恶感。我说，如果真的有鬼，他应该早在死后就出现了吧。 S 听了也笑了，然后突然对我说，所以你不害怕吧？其实他现在就在那里。他用手指距离我们不远的水边。当然我不怕鬼。这里吗？我站了起来，走向他指的地方。 S 也站了起来，紧跟在我身后，像是躲着什么似的。怎么了？你害怕吗？ S 平时从不露出这样害怕的神情，这让我觉得好笑。他低声在我耳边说，那女的视力不好，没戴隐形眼镜时什么都看不清楚哦。下一秒 S 突然猛推了我一把，我直接跌进沼泽里。沼泽的水不深，摔下去的时候水只到我的肚脐。别闹了，你这家伙！我站起来大喊着，正准备回到岸上时，感觉脚被什么东西给缠住了。我以为是水草或是垃圾，试着挣脱，但脚根本抬不起来。 S 的脸上挂着一抹僵硬的笑容，他说，对不起了。缠住我脚的东西开始慢慢往上爬，我低头一看，是一只肿胀不成样的手。那只手在月光下显得异常的清晰，我彻底慌了，连叫喊的声都发不出来。手慢慢的爬到我的大腿，然后是腰，水面上浮着一个肿胀的头，毫无深浅的面貌可言。他死死抱住我的腰，用力将我往水里拉。我想呼救，但抬头一看， S 早就不见了，只剩下远去的引擎声。那女人的身体完全压在我身上，我觉得自己快要死了。就在那一瞬间，我感觉身体变得轻了起来，耳边传来了一个声音，又丢下我了。那声音近得像贴在耳朵旁，但却完全感受不到空气的流动。带我走吧。接着我闻到一股腥臭味，我全身冷得像被冰封了一样。我从沼泽爬了出来，接下来的记忆一片空白。等我回过神时，已经站在自家门口了，像个孩子一样放声大哭。我把沾满沼泽水的衣服脱掉，塞进垃圾袋，冲进浴室冲洗身体。无论怎么用热水冲，背后还是冰冷的，就算躺进被窝里，还是冷得受不了。最终我开车直奔 S 的家。 S 的门没有锁，我推门进去，感觉有什么东西从我背后抽离了。喂 S 从屋里晃了出来，看到我时脸色惨白，浑身发抖。我正准备揍他一拳，却发现他的目光并没有看着我，而是停留在我的背后。你身后没有水？怎么会？就在这时，我又闻到了那股腥臭味。我知道自己不能再这样待下去了，闭上眼睛推开 S， 跌跌撞撞地逃了出去。隔天我带了几个朋友一起去找 S， 如果他出了什么事，最后见到他的人是我肯定会被怀疑。想到这里，我让朋友们先进去，门依然没有锁。我们进去后，朋友开始呼唤 S， 但没有人应答。上去看看吧。朋友们进了房间，而我站在门外。过了一会儿，我听到朋友们的喊声，带着慌乱的语气 ：“S， 喂 ，S！” 我叹了口气，果然是这样，真是自作自受。可是情况有点奇怪，
朋友们的反应不像是看到尸体，像更是遇到什么样不对劲的事情。我鼓起勇气走进房间里，只见 S 被朋友围着，他脸上挂着奇怪的笑容，目光散乱，浑身湿透，正做点啊 S， 朋友们不断叫唤，但 S 只是不停地发出怪异的笑声。我呆站在那里的时，突然感觉背后又有那股腥臭味，耳边传来低语：谢谢你啊。自从那以后，我再也不敢靠近海洋、沼泽或游泳池了。晚安。说完这个故事，你们有听懂是什么样的意思吗？其实简单来说，有可能就是 S 抛弃了他的女朋友，在海边，就他女朋友就这样子轻生了。然后呢，有可能他的女朋友一直回去找 S， 但 S 因为感到害怕，所以找了一个很像他的主人公来，想要让他做替死鬼。没想到这个人甚至想要害死主人公，让这个女的跟这个主人公一起去，最后还是让这个女的找到了 S。 觉得男女之间的感情本来就是很奇妙。歇斯底里，其实小弟也是有交过女朋友嘛，那当然也会碰到有时候歇斯底里的状况。那当然真的不合就分手嘛。可是这个说真的啦，很难讲，因为清官难断家务事啊。但我相信这一定会有更好的处理方式，不是吗？而不是把人丢了，开车就走了。因为说坦白，因为这地方是发生在日本，但日本其实很大。那假如说你这样把人家丢了就走了，说坦白，有时候人家怎么回去都没有想到这一点状况嘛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有可能是自作孽不可活啦，对啊。但说坦白啦，人还是真的最可怕的。这个主人公 S 是他的朋友，没想到因为长得跟他很像，他竟然要找他去做替死鬼，但最终得到了报应，不是吗？好，希望2025年这一年，新的一年当中，大家周边不要有这样的朋友，大家都是好的朋友，是帮助你的，而不是想要害你的。好 ，OK， 我是够唱的启明，那今天恐怖怪谈就介绍到这个地方为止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，那我们就下周再见了，拜拜。